当我假装睡着了，在老公旁边打呼噜，看看他啥反应。老婆，你往下一点。哎呀，你烦死了！你干什么？我都睡着了。你往下点，你都有点稍微有点打呼噜了。看你还发什么呼啊？啊，睡吧睡吧睡吧，啊去。准备放第二段。老婆，老婆，你看我叫你上底下睡，你不听，你都打呼噜了。你才打呼呢，我都从来不打呼。你能不能让我睡觉？啊，那，你睡，我不惹你了啊。啊，老虎，好好睡觉啊。这次来点狠的。老婆，你给把拖拉机开在家了？你打我干什么？我睡好好的。你这叫睡觉吗？你要开拖拉机呀？怎么开拖拉机了？那就是那种东西。